好，我们看第155页的课后自习区，然后左表显示中国历史上清朝的其中三位皇帝在位的时间，然后乾隆、嘉庆和道光在位时间60年、25年、30年，以年代和年为单位，乾隆帝和嘉庆帝在位的时间相差多少？所以你先减掉它先哦。所以乾隆跟嘉庆相差多少，就用来减。所以我们直接这一个60年减掉25年，OK。所以这一边这一个是五，然后十，然后十减五，五减二，三，所以它是35年。所以35年的时候呢，它要写以年和年代和年。的话呢，它就是三个年代，然后5年，这个就是它答案了，三个年代5年。好，然后以世纪和年为单位计算这三位皇帝在位的总时间，所以这三个加上来了，所以我的这一个 B 的部分我是60，还有25，还有30加上来，OK，全部都是年。然后零加零加五五，六加三加一加二11，OK，所以是115年。所以它要世纪和年的时候呢，这样我们就写成什么一个世纪，然后15年，一个世纪15年，所以115年也就是一个世纪15年。然后他说道光在位的时间是乾隆帝的多少倍？哎，道光是乾隆的多少倍？它是它的一半呢、啊。一半的话就是乾隆帝是道光的2倍，然后它是它的一半，所以道光帝在位的时间是乾隆帝的一半，一半呢，我们知道是二分之一，所以它是二分之一倍，所以它答案是什么？二分之一倍，所以它是二分之一倍，所以它这个答案是直接什么？二分之一倍啊，所以它答案是二分之一。